当森林之王老虎遇到眼镜王蛇，谁才是王者？眼镜王蛇刚看到老虎就被吓得准备往草丛里跑去，可随后又转身与老虎对峙，老虎突然被吓得往后退去，森林之王的霸气瞬间荡然无存。另一边，老虎正在捕猎猴子，这是森林之王老虎与爬树高手猴子的巅峰较量。猴子正准备给老虎一个深刻的教训，在老虎的不停逼近下，猴子只能退到树枝末端，抓着树枝躲避老虎的攻击。随着老虎往树枝末端移动，他那几百斤的重量把树枝都压弯了。老虎这下要倒霉了，猴子挑衅一番老虎后就放手逃跑了，老虎一个没抓稳也滑落了下去，最后树枝断裂，老虎重重的摔地上去了。老虎迟迟没能站起来，他看着猴子远去的背影，骂骂咧咧的。你们觉得老虎是不是摔断了腿？